きな男の子とかあります？デンジ君みたいな人。啊！What the？各位好，我是秋秋废人，感谢大家捧场来看我的视频。今天咱们继续《电锯人》，马上要看的是第2集。上一集作为故事的开端，给我留下了非常深刻，而且是非常好的这个印象啊。主要是它的画面真的是太顶了，画面真的很赞啊。它的画面的这种好呢，就是给我一种非常新颖的感觉，是我在看就是其他的画面好的动漫的时候都不曾有过的这么一种感觉。其实我也说不太上来，就是它的特殊之处是什么，或者说它和其他的相比，有什么不一样的。但是就是感觉从这个画面的质感上啊，然后画面的流畅程度上啊，表现力上啊，就是感觉更强烈一些，会和其他的有不太一样的地方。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类似的，就是和我一样的这个体会啊。除了画面之外呢，故事层面上的东西呢，我们对于整个的故事呢还没有这个一个了解，但是从世界观架构啊、主角的设定啊这些东西，其实还都似曾相识啊，没有让我特别惊艳。但这并不是这个故事的什么缺点啊，因为世界观啊，包括主角的设定啊，这只不过是构成故事的一部分而已啊。具体怎么样，还要就是深入到故事当中去，看看他讲了一个什么故事。我相信啊，像这种现象级的这个爆款啊，或者说神作啊，是不会故事层面是不会拉胯的，不会让人失望的。行吧，那咱们就废话不多说了，还是直接开始这一集啊，再去深入的了解一下，就是电锯人的这个故事究竟会怎么讲。这是他的眼睛，这女的她的眼球太诡异了。他果然是把他当成狗了。他这是在威胁他吗？他长得倒是没得说啊，长得是很好看，但是内心是个魔鬼吧？怎么能对人说出这种话？你都变成他的狗了，还需要你付账吗？这叫对你很温柔？刚才还威胁说要干掉你，你要不听话的话就把你弄死。他是故意的吧？他是故意的吧？啊，不是吗？变成了他的心脏啊！你看看，所以他是一种非常特殊的存在，所以他很强，是这个设定吗？就像混血儿一样，是吧？又晕了。小机灵鬼。他真的变成狗了。真纪真。哼。デンジ君みたいな人。啊 ！What the？ 哎呦，这把他拿捏的。这个真纪真，你别看他名字有2个真啊，但是他嘴里全都是假话，太会拿捏别人了。是个正规组织。满脑子都是这个。
そういう行為もできるんじゃ。他想干什么？そういう行為して。他想干什么？不会是我想的那个吧？うちは基本制服だからこれ着てね。制着替えたら君服の，同僚に合わせるから。制服就是衬衫领带啊，还有西装是吧？彼の名前は早川秋。早川デン秋ジ君より3年先輩。今日は早川君についていきな。是个小帅哥。牧間さんと一緒に仕事すんじゃないんすか。お前と牧間さんとでは格が違う。他是什么身份？真纪真是什么身份？君の働きぶりが良ければ一緒に仕事できるよ。哦。哎呦！だから頑張ってね。完了，完了，完了，小伙儿完了，なあ先輩よ。这小伙儿没希望了。为什么？不会是因为他也喜欢这个真纪真吧？情敌？お前仕事やめろ。明日も来たらまたボコるからな。给个理由先啊。軽い気持ちで仕事するやつは死ぬぜ。俺の同僚も給料だけ見てデビルハンターになったやつは全員悪魔に殺されたよ。根っこに信念があるやつだけだ。牧間さん目当てでデビルハンターになったろ。ピンポーン。哦，牧間さんには俺から言っといてやるよ。お前は悪魔に真的不客气啊。ってな。但其实电制不是为了真纪真才当的这个吧？他没有别的选择呀，根本就。俺は男と喧嘩するだけ。股間しか狙わない。是因为他以前没有个蛋蛋吗？フランクフルトもな。被割过蛋的男人是不是对蛋有执念？生活だ。この生活続けるためだったら死んでもいいぜ。哦，死んでもいいっつうのよっぱなし。就是除了死，让他干什么都行。好きになっていい人間じゃねえんだよ。他果然也喜欢真纪真。てめえも牧間さんが好きなだけじゃねえか。我操！就这几脚，这再硬的蛋都碎了。先輩が金玉の悪魔に玉を使われました。以后再相处得跟他穿这个铁裤衩。仲良くできそうでよかった。哪儿看出来合得来早了？川君の舞台に入ってもらう。这強行安排是吧？このチンピラがですか。こいつ何者なんですか。デンジ君は人間だけど悪魔になることができるんだ。どうだすげえだろ。マジの話ですか。そういうの。デンジ君这就是天选之子。公安を辞職したり違反行動があった場合、デンジ君は悪魔として処分されます。他没有别的选择。死ぬまで一緒に働こうってこと。お前を見張るため。这辈子就卖给这个真纪真了。ああ、牧間さんって悪い人なの。そう好问题牧間さんは諦めろ。这是个好问题。殺されないだけ感謝しろよ。俺の命の恩人だ。啊，这些都是真纪真在他脑子里的留下的印象，但实际上你不太能感受到这个就是真纪真的什么他的这个情绪。最強のパンができちまったぜ。あ这就是穷人乍富吗？あ、わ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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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トイレで眠るな。用完了手指不续上是吧？あとはデビルハンターに任せる。早川さん、隣の人新人？他不是有一个部队吗？魔人って何？他部队的其他人呢？魔人の人格は悪魔だ。今回はお前が殺せ。悪魔になって力を見せてみろ。啊，这是对他的面试是吧？啊，おい、不，这也太弱了吧？力使わなかった。まあ、因为太弱了俺。の力使ってで悪魔を殺すとよ、すっげえ痛そうなんだ。それでなんか
楽に殺してやりたくて。デビルハンターが悪魔に同情するな。俺の家族は全員目の前で悪魔に殺された。お前は悪魔と仲良しにでもなりたいのか？友達になれる悪魔がいたらなりてえよ。俺友達いねえもん。电锯居然能说出这种话来，我感觉他因为他的心脏已经变成了那个小恶魔了，所以他是不是也多少同情恶魔呀？チェンソーになるとチートビチって汚れちまうからな。楽に殺してやったんだ。これはもらってくぜ。狗嘴里吐不出象牙来。俺はもう夢にゴールしちまってるからな。もう100点の生活なのに。这就是他梦想当中的生活。マキマさんもなんかあんのか？マキマさんも。刚才那是什么奇怪的镜头？他说什么？今のまともな仕事してる俺なら揉めるんじゃねえか。いきなり女抱くのは俺には難しい。でも胸なら強い意志と行動力がありゃ揉める。他脑子里在想什么？他刚才是不是说直接爆会很难？这不是反过来吗？俺の本気、俺のゴール、それは胸だ。胸だ。バディ？公園では二人一組で行動することになってるんだ。哦，ちょうどよかった。来たみたい。彼女は魔人だから。おうおう、ひげ伏せ人間、わしの名はパワー。バディとやらは運。他和电锯一样，都有一口尖牙。魔人がデビルハンターなんてやってもいいのか？まあいいか。よろしくな。魔人は悪魔と同じ駆除対象なんだけど、パワーちゃんは理性が高いから、公安大麻とクイオンカは実験的な部隊なの。对魔特意4克。すぐにでも上の方々が解体しちゃうかもしれない。そうなったら君たちがどうなるかはわかるよね。一荣俱荣，一损俱损。パワーちゃんは大家都是一条船上的这个蚂蚱，不是一根线上的蚂蚱，大家都在一条船上。人間、早くなんか殺させろ。わしは血に飢えてるぞ。那个早川秋不跟着他们两个吗？就让他们两个人单独行动，这样好吗？对，一个满脑子想的就是怎么揉奶子，然后另外一个脑子里想的是，另外一个明显也不正常啊，不知道他脑子里想的什么。这俩估计是卧龙凤雏啊。哦，他的眼睛也好不一样啊，就像被什么东西封印住了一样，有非常特殊的那个标記。俺をはめやがったな。パワーと組ませて俺を活躍させないようにして俺をやめさせる気なんだ。血の匂いじゃ。戦いだ。足早や。現場の封鎖と民間人の避難は完了させました。ナマコの悪魔です。ナマコの悪魔。海参的恶魔。ナマコわかります？哦。直接就给锤爆了是吗？他这把大锤是怎么变出来的？是用血变出来的是吧？完了，这集就完了。这一集一口气就引出了3个新人物啊，然后真纪真、早川秋和帕瓦。真纪真虽然在这个上一集最后的时候已经出现过了，但是他其实是在这一集开始才对他有所介绍的，所以是他也算是在这一集当中才出现的角色吧。这3个角色呢，每一个角色都有亮点，都有可以说的地方，但是呢，我都不想说。我真的还是只想聊一聊故事的主角电治啊。如果你跟我说有这么一个动漫，然后这个动漫的主角呢，脑子里的梦想就是揉奶子，然后呢，他还把自己的这个梦想堂而皇之的说出来，变成了真正要去实行的目标。你让我如何评价这个主角的这种行为？如果我问你啊，给你4个字让你去评价，你怎么评价？你用哪4个字？我的4字评价就是俺也一样。电锯人，你看从
上一集从第1集开始，他就已经把他的这个血腥暴力的那一面展现的淋漓尽致了。包括这一集啊，他也是有这个血浆迸溅的那种场面在的。但是除此之外，这一集过后，我感觉他又开始和这个就是和 yellow 和这个黄的涩的这个东西好像又开始挂钩了。不过有一说一啊，真的就是从客观分析啊，就是这种题材的这个作品，这种题材的动漫，站在一个非常客观的，站在一个非常批判性的角度来看它的话，我的评价其实是不要停，我还想看，我还想接着看，我要看更多，行吧？那关于这一集呢，我想说的基本上就是这些。最后还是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点赞、关注和评论，咱们下个视频再见吧。